歡迎嚟到綠野部落。歡迎嚟綠野部落。今日我哋做咩咧？今日我哋燒嘢食，燒 BBQ。所以就先介紹我們的烽火台阿卡 BBQ 爐。係噶，咁我有咩係可以露營嗰陣時有嘢燒嘅？有咩爐燒咧？今日介紹俾你噶。首先，我們就有4個東西來比較，最基礎的淘寶爐。淘寶爐。淘寶啦。啊，呢個你介紹下。送嘅，OK，我買嗰陣時唔知送買，我買聽嗰陣時送埋個嘢，跟住淘寶度平靚正。那時候買一套的是嗎？套組。聽住嗰隻咧？第二個，呢隻靚嘢啊，呢隻。這個很重，缺點就是很重。啊，我的打火石。OK。這個到現在我都還沒有用，沒有機會用。未試過係咪？然後我買了一個鐵刷。這個好處就是它很穩固。哇，佢嗰啲架構好靚喎，實實正正。哦，對對對，我也用了沒有幾次吧，其實開好4個角，然後放上去，把這個這樣子放啊， Okay. 很多人這樣子放是錯的啊，這樣很危險啊，要這樣子放。OK， 因為你放了這樣子過後，這裡放炭，下面會積炭灰，然後最爽的一樣東西就是這個這樣子來放。哦，調翻轉嘅。對了，那這個東西呢是可以這樣子放，不要這樣子放。為什麼這樣子放的話呢 ？OK， 你沒有辦法加炭，而且那炭太靠近這個網，哦，所以呢那個東西很快燒烤，所以你要放上來這樣子。這個爐是這樣用的哦，然後你加炭也方便，加炭放進去。係喎。OK， 然後有一個就是烽火台啦，其實。這是一個烽火台，它講是version 2啦。呢啲係乜東所謂的烽火台，但是其實它有小的包裝了。我買這個大的包裝，純粹因為小弟比較懶。呢個網嚟嘅喎。這個是鐵絲網這樣子的東西，一樣4個角撐開。OK， 撐過出去啊。然後有4個扣，有4個扣子，這4個扣就要穿進那洞裡面。這4個扣就穿進這扣子裡面，它就形成一個不會碰到地上的烽火台啦。哦。這個主要就是呢隻網襟冇誒，鐵線網係嘛？很襟啦，很襟啦。應該係襟嘅咯。我有幾個朋友已經在用這，但是他們的是可以塑到比較小，那個方便攜帶。因為但是我會帶這個烽火台出去的時候，都是家庭露營為主，都是開車出。其實如果 compare 呢隻唔係呢隻輕好多。對，然後這個烽火台可以玩柴火，然後它很通風。係咯。所以呢，柴火會燒得很旺，很快就燒完。單手我冇到，哦，好輕啊。很輕。呢個就唔得咯，呢個不能很重很重。重熱嗰個我估計係重熱咯，呢隻就好輕對，然後我就配了這個啦。呢隻咩嚟㗎？因為我想到我玩了柴火，有時候燒點東西吃。OK， 這個我把它當做桌子先啦。乜家伙嚟嘅知喂？這個東西要一點時間組裝，你給我稍稍時間。原來咁用嘅，這是我自己的 idea 啦。就是它其實不是，它是給你下面有炭火嗎？然後你就這樣子嘛，這樣我這個我就打算配我的烽火台來用。其實幾隻放手都可以啦。對，所以這裡我放了炭，係咯，就可以燒烤了嗎？係咯。哦，所以就這樣的搭配。佢係咁樣嘅。哦。幾靚。然後記得你這個不要鎖回進去先，因為它這個是尼龍部件，這個是繩子來的，你就不要鎖着來燒哦，2下就完蛋。這個就要收回起來了，就是這樣子。然後我們現在測試我們真正的起火。起火，我們會起3個爐起完給你看的。啊，然後就這樣子了，然後我們就要開始 BBQ 啦。燒緊啊！燒下嘅時候啊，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哋就唔攞火石啦。我哋攞啲柴掟落去咪快咯，柴仔啊！這個烽火台最大的好處就是它下面很通風，所以那個火
它那个热空气一上升啊，冷空气下面就会进来，所以它风一直会这样子循环。所以这个是，如果你没有很大的柴用这个烽火啊，这样小的柴一下子就烧完了的，啊，所以咁咪好快啊！啲風好靚啊！对，但是这个柴还这样高啊，一個鍋味，刚刚好係咯，perfect， ，perfect。哦，所以就这样子，你在这里可以做烧烤了，啊，多么的方便。得喎喂，方便。但是这个我觉得它烧久了，它应该会曲啊。應該會講咪氣啊，因為佢受唔到熱啊。我觉得它的材质，这种材质烧久了它一定会弯一点，但是属于正常还是可以使用的。我先我試下先啦。OK， 之后我们就透这个炭炉这样子，然后我想不用移过去了，这些就是很普通的，只是它设计比较特别一点这样子而已。主要还是介绍这种搭配，今天可以这样子来用。这是我自己的摸定，我自己想出来的办法。一般上人家是什么啦？因为我们不想弄肮脏、弄坏营地啊，所以我们直接这样来烧。然後這樣子，咁樣呢個放咁樣燒咧，就方便嘅收容易啲嘅。對，你第二天收的時候你要謝謝我跟你講，這個拆那2粒螺絲就拉完出來，丟完進那頭，鎖起來就可以回家了。很簡單，這個拍乾淨它，沖一沖水，鎖起來，全部收工，很簡單。好，那麼這一集就是簡單的介紹了幾種爐具了，算是烽火具啊，烽火台 BBQ 爐，這個就是我早2年前買的，這用到我自己是蠻喜歡用，只是太重，我不是很喜歡帶出來。太重。對，我在家裡我會用，我帶出來的話我有點懶得用，然後過後我就再買的這些來用，所以今天你看它已經彎曲了，係咯，燒紅晒它開始不平整了，它熱到一個程度的時候。直接猛烈火燒下去，睇到曲沒？已經彎曲了那個點，就這樣燒吧。這新的哦，我第一次用，這樣來燒，所以不要給它 direct 火，等它火滅了過後，我們才用那個炭的溫度才放上去，這樣來燒。你看我又犧牲了，第一次用，就已經弄了。喜歡我們的話，記得關注我們，分享我們的頻道出去，給更多人知道，把自己的垃圾帶走。創造更美好的綠野部落。我是 Kenji， 我是 QM， 下集見，拜拜。拜拜。